下一个，下一个，再下一个，等等接到下一个。这个小狗是前天晚上11点多就是救助回来的，是一个粉丝然后求助到我们，然后我们开车过去把它接回来，离我们基地有100多公里。这只狗狗很可爱，它可能打小就在外面流浪，身上受了很多伤，看像这还有这都是伤口，而且野史也比较多，身上的毛发全部都打结了，看它身上的毛发一揪就下来了，不过它这都是换毛季节，咱们基地的狗狗也有。最重要的一点是它的腿断了，有一条腿也不是断了，它有知觉，但是可能是肌肉萎缩了，属于一种，所以今天把它带到医院去看一下，因为咱们其余时间也没时间去医院。你们也知道，这边都比较忙。过来，过来，过来。咱们白天一天都比较忙，只有晚上是有时间带狗狗去医院。晚上去了，大半夜回来，第2天早晨再接着忙。基地也就这么几个人，200多只狗狗，也就咱们这几个人来照顾。过来，开心呐！拖着一条腿跑的，开心呐！就一条腿，看，开心的在那打转呢。带到医院看看他那个腿有没有治，如果没治的话也没办法，因为它可能是属于肌肉萎缩的那一种，很可爱的一只小狗狗，特别可爱。看，哎呀，激动的，开心的，就是有一点可怜之处，驮着一条腿走。你咋那么开心呢？啊？救助永无止境，永远都停止不下来。带到医院给他检查一下这条后腿，能治的话就给他治一下，不能治的话也没办法。哟，偷偷揪你毛毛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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揪你毛毛。你咋这么开心呢？出来啊？你为啥这么开心？好了，准备出发了。现在是凌晨3点半，已经到医院了。因为今天下了一天的，从出发到现在一直下着暴雨，咱们开车开不快，给大家看一下，凌晨3点32刚到医院。咱们白天因为一点时间都没有，许多事情需要来做，然后带了他，还带了壮壮。壮壮的话有点尿血。然后尿血比较严重，带过来检查一下是什么病。有病的话，尽早治疗都好一点。凌晨3点半了，医院医生也下班了，就剩值班的。然后明天上午再过来检查，估计我也回不去了，太累了。这路上走了4、5小时，下雨下的，现在外面的雨还下得特别大。先让他们住在医院，然后我在车上眯一晚上，给你们看看现在外面的雨，看。一路走过来的雨比这还要大，现在的雨已经算小的了。唉，没办法，太开心了，一下子老开心了，他驮着一条腿，小开心，小开心，小壮壮，乖哈，可以。现在在检查呢，昨天因为来的太晚了，然后今天上午来检查。这个还是4级的这个髌骨脱两，严重的这个关节变形了。这个可能不好复位回去，可能得跟这个咱们之前的福宝一样做关节融合，就这条腿和这条腿切开以后2个长一起。刚救助回来2条狗，这个狗狗哈，它主要2个问题。
第一个就是它其实两条腿都有问题，第一个是它有这个严重的髌骨脱位4级，它这个髌骨已经完全推不回去了，一直卡在外面，推不回去了。另一条腿更严重，已经严重的畸形扭曲了。它这个你看，它正常髌骨应该是在这个位置，现在它这个髌骨就是还好一点的那条腿，但是也是4级，这条腿完全就已经畸形了。髌骨在这里，正常它应该是在这里，而且这条腿相当于就是这么扭的，它髌骨它这个是内托，它是托出来，相当于就是髌骨就是这样扭的，髌骨一直在外面。已经肌肉萎缩了，是吧？相当于就是这样。这个是它的髌骨这是它的韧带，它就一直在这样，就是已经完全就扭成这个样子了，这腿相当于就是这个样子，已经完全畸形了。它的这个关节就完全就是伸不展、拉不直。像这种手术的话，我们医院像就是如果4级脱位的话，这种手术的话，一般就是这条腿是4、5千块钱，它没有完全变形。对像这条腿的话，做下来估计得6到8千。6到8千，6到8千，差不多就是1万多、1万2左右，不包括住院费，这就是两条腿的这个价格。手术费、耗材。对，手术耗材以及就是当天的，比如说术前检查这些的，但是术后的话也要输上差不多7天左右的液体，然后回去也要限制运动。这个手术咱们2个方案第一个就是打开以后看看，尽量的把它这个髌骨挪回去，如果挪不回去，就要做关节融合手术。关节融合手术的话，相当于就是把它这个关节完全取掉。然后给它形成一个假关节，就跟咱们的福宝一样。那个福宝的话，它现在就是走路什么都不影响，稍微跑得快点有点跛行，也不影响生活质量。但是这个手术复杂程度很高属于正畸手术了。这个叫啥？你看他走路的时候，后面2条腿直接全部瘸着的。看，先让他住院吧，然后做不做手术，我晚上给医生答案。做的话就让唐医生他们准备。主要后面2条腿全部脱位了，他2条腿都有，而且都有点陈旧性，还是小狗呢，我感觉。估计就是个2、3岁、3、4岁。挺好看的，你看这些，你看流浪的时候这被咬的这全是被咬，要么不是被咬的，就是被打的。咱们医院现在一共是有7只狗，今天带回去9只了。9只加上福宝8只。你看2只绝育的，那德牧3只，福宝、雪宝，多多还有个雪宝9只狗，现在咱们医院有9只狗一共，然后今天带回去4只，剩5只。带回去是。